武汉肺炎的疫情在台湾延烧，目前呢一共有9名的确诊病例，其中2名是本土病例，判断应该是家庭的群聚感染。不过最罕见的就是在昨天最新公布的这第9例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研判，这名女子呢是被去武汉工作回台湾的先生传染的。偏偏她的先生呢是轻症哦，他在1月12号回到台湾之后呢有这个感冒的症状去看医生，但是因为他没有发烧，所以呢并没有被网上通报，变成了漏网之鱼。而且呢他后来就已经痊愈了，也让医生很担心说，要是没有办法100%的确认这个太太是被先生传染的话，恐怕会有社区感染的隐忧。而现在另外一个让大家比较担心的就是，原本说好要给曾经跟9名确诊个案接触过，总共有465个人，1人1只手机来做监控，如今手机的数量也不够，会不会成为防疫漏洞，也让民众很担心。家住中部的女子成为我国第9名武汉肺炎确诊个案，细数身边周先生去过武汉工作，12号回国，隔天开始咳嗽、流鼻水，就医照 X 光没发现肺炎，疑似是漏网轻症，到底有没有可能是感染源？第9例的先生已经在昨天完成采检了，那检体也送到了我们的检验中心，那不过结果目前还在检验当中。如果这样，就代表他不是被他先生感染，他是被一个某不知名人士感染。那个就真正的社区感染第2波了，就怕即便筛检了还是没答案，女子的感染源成谜，很有可能会成为社区感染隐忧。统计全台湾目前一共有9人确诊，接触过的465人，通通被纳入居家隔离名单。原本要手机监控，但计划赶不上变化，直到31号手机只到货209只，会不会也是防疫漏洞？民政跟卫政每天打电话去询问病人的状况，不会因为有手机跟没手机而有差别。官方很有信心，只是随着轻症还有无症状感染者变多，民众还是相当恐慌，只能人口一罩自我保护。因为大家熟悉的武汉肺炎典型症状大多集中在呼吸道，但是最近出现非典型症状，包括头痛、结膜炎、流鼻水、拉肚子，其实很多都跟流感症状非常相似，医师只能靠留有史还有接触史协助判断。不少人也关心新型冠状病毒会不会跟流感一样，因为天气热就消退，像 SARS 一样，如果大家合力利用公共卫生的措施，把这个病毒都围堵到让它消失的话，那它就全世界就消失了。在台湾，即便是夏天一样有夏季流感，重点还是在全民能否一起全力防堵，就能控制疫情。记者田真俊伟、黄明胜特别报道。